今天我们来讲第十三章啊，三四十年代的散文。三四十年代的散文。那么在讲第五章的时候啊，我们谈到了五四时期散文的情况啊，当时引用了鲁迅的一个判断。鲁迅怎么说的呢？在五四时期啊，散文小品的成功几乎在小说、戏剧和诗歌之上，这是鲁迅的判断，也是当时好多人呢都有这类似的观点，就是认为啊，散文在二十年代，这个取得了很大的成就，它的成就呢，某种意义上可以说超过了戏剧、小说，是吧？这个和诗歌。当时我们分析了很多原因了，为什么五四时期二十年代散文会取得这么大的成功啊？其中一个原因呢，就是说它跟传统比较接续，跟传统比较接续，就是连接的比较好，没有断裂，是吧？画传统画得好，当时谈到了这样一个情况。当然也因为这个散文是一个大众化的文体，是一个大众化的文体，那么比较方便，是吧？所以呢，也是创作的群众基础也比较大啊，等等啊，讲了诸方面的原因来说明为什么在二十年代五四以后，散文它能够取得成绩呢，比小说、戏剧、诗歌甚至还要大啊，这是一个基本判断。那么到了三十年代、四十年代啊。这种情况啊，这个也还是存在，就是说三十年代、四十年代呢，散文的成绩也是相当辉煌的，所以这次课呢，我们主要是讲上个世纪三十年代和四十年代的散文啊。一般的文学史啊，讲到这个时期，特别是三十年代的散文的时候呢，也做了一些划分啊。主要是从政治上来划分的，当然这也是一个办法，是吧？因为当时也是一个政治化的年代，是吧？确实呢，散文创作也是受到了当时时代的这种特点的制约。如果按照这样的划分呢，一般认为三十年代啊，大致呢有左翼作家的散文，这是一种流派或者是一个群体吧，包括像瞿秋白、唐涛、聂甘奴，是吧？席慕容，很多这方面的作家的啊，这是一派啊，左翼的。另外一派呢，叫自由主义作家的散文，这包括以前我们讲到的朱作人、林语堂，这次我们也还要讲林语堂等等啊，以及第三派就是京派。开明派的作家的散文，一个是京派，主要是北京、天津，还有开明派，就在那个浙江啊，是吧？上海啊，一派的作家，包括面就很广了，何其芳啊、李广田啊、吴伯骁啊、丰子恺啊等等啊。那么我们的教科书《现代文学三十年》上啊，基本上也是这样来划分啊，当时三十年代的这个散文创作的一些大的分野啊，但这应该说明，这只是一个大致的划分，这是个大致的划分，是为了细数的方便。其实有些散文家也很难归入到哪一派啊，像鲁迅，你说三十年代前期他也有大量的创作，也就是鲁迅的后起扎文嘛，但你就说他是左翼的一派吗？就很难说，因为不是那么简单的，是吧？上一次课呢，我们专门也谈到了鲁迅的杂文啊，还有一个像报告文学、游记，这个时期三十年代一直到四十年代都是非常繁荣的啊，这个也取得了相当多的成绩。刚才我们简单的介绍了一下三十年代特别到四十年代啊散文创作的一个轮廓，就大致呢有这么几个流派或者是流向啊。
下面呢，我们就从几个方面来稍微具体一点来介绍啊，来论述。一个呢是鲁迅风杂文，就是30年代开始到40年代出现的一个鲁迅风杂文。左翼作家的散文呢，比较多的人都偏重于杂文的创作，所以呢，鲁迅的传统是吧？鲁迅的风格影响啊，对他们呢是这个产生很大作用的，所以就形成了以鲁迅风为主要的一个特色啊。所以30年代、40年代的杂文创作也是特别兴盛的。为什么那么兴盛呢？我想跟当时的社会分裂，跟当时的社会政治化，都是有关系的。当时国共两党尖锐的对立啊，国民党的专制呢，那个统治呢，引起了广泛的一个反抗啊，所以左翼文学呢就得到了这个青年读者，广大的激进的青年读者的支持啊，所以在民间呢，在知识分子中，那么左翼是非常有吸引力的啊，这是当时的一种情况。所以，这个批判现实啊，抨击社会的黑暗和腐败，强调呢这个追求光明，强调阶级斗争，强调为弱势群体说话，底层民众说话，就成了当时这个一个趋势啊。特别是左翼文学，左翼的作家，还有那些进步的青年，加上当时啊这个各种论争频频发生。各种论证啊，接连不断的，所以呢，杂文就成为这个时代，这个最方便的一个文体，也是需求量最大的一个文体。用鲁迅的，用人们这个说明鲁迅那个话那个词来说，就是避暑投枪，是吧？上次课我们也讲到了，鲁迅呢，就是用他的犀利的辛辣的文风。影响了大批的读者，所以呢，这个影响啊，一直到鲁迅过世以后呢，这个有增无减啊，就形成了30年代、40年代鲁迅风这种创作的风气啊，也是形成了一种文体，类似于向鲁迅学习的文体，叫鲁迅风杂文啊。这个1937年到1941年呢，在当时上海是个孤岛，是吧？就是在上海孤岛里边呢，出现过一个杂志，它的名字就叫《鲁迅风》，专门发表这个杂文的啊。还有当时的《文汇报》也在上海啊，《文汇报》的副刊四季风啊，副刊，也是经常发表杂文的。所以这个培养了很多青年的杂文家，像这个唐涛啊、聂荐奴啊等等，还有夏衍呢。都是这个时候出来的。到了40年代以后啊，这个桂林40年代抗战时期了，是吧？他们很多撤退到那个大西南，那么到了桂林。桂林呢，当时也创办过一个杂志呢，叫《野草》，也是这个杂文的杂志啊，《野草》甚至还出过《野草丛书》，有10多种，13种。当时的共产党的报纸啊，叫《新华日报》，是在重庆的，它的副刊也是经常刊载杂文的，像这个夏衍呐、聂荐奴等等，都是在这个时期起来的一些杂文的作家啊。所以下面呢，我们就刚才讲了一下鲁迅风啊这个大致的情况，就在鲁迅影响下，30年代到40年代。一种创作的风气在散文方面的影响，特别是对杂文的影响。下面我们就介绍几个这个时期的杂文的作家啊。一个呢比较重要的瞿秋白是吧？这个大家很熟悉了，他曾经担任过共产党的总书记啊。但是瞿秋白啊，他气质上还是个文人啊，我觉得他气质上还是个文人，也很有才气。这个30年代初啊，
他因为这个酌情的错误，在党内斗争中被整下台了，是吧？后来呢，他就在上海参加这个左翼的文化运动，做一些组织的工作。再后来呢，他这个被国民党啊在杀害了。这个七九白呢，他跟鲁迅的关系是非常好的。鲁迅曾经把他引为知己啊。鲁迅写过首诗啊，是给七九白的：人生得意知己足矣，诗事当也同怀视之啊。就对七九白呢是作为知己啊。那么七九白呢也是很了解鲁迅啊。七九白啊曾经写过一篇非常有名的文章，叫《鲁迅杂感选集戏园》。就当时啊，这个编了一本《鲁迅杂感》，就是杂文了，是吧？鲁迅杂文很有名了，编了一本选集。那么七九白就为这个选集写了这个戏园，这个戏园是非常经典的，就说他是最早用马克思主义的这个阶级分析的观点呢、来研究鲁迅。所以这篇论文呢，在早期的鲁迅研究中呢，等于是定论，是具有相当大的权威性的。那么七九白自己呢也写杂文，他的杂文呢多数都输在一本书，叫《论坛及其他》啊。如果大家有兴趣看一看呢，就是说他这个毕竟呢是一个文人，但是呢也参加这个也政治活动啊，甚至当过共产党的一个高层的领导，所以他那个文章写的还是视野相当开阔的，是吧？文人是文人，但那个、这个视野开阔，气度也比较大，所以笔法上就是笔触上呢，跟鲁迅很接近啊。怎么接近呢？就善于抓本质。鲁迅写杂文也是这样，把复杂的事物呢，能够抓住它的要害，抓住它本质，进行这个鞭辟入里的分析。七九白在这点上跟鲁迅呢是很相像的。如果我们要了解前辈啊论者是怎么用唯物主义啊、辩证唯物主义和历史唯物主义写文章啊，这个以前呢，这个前辈学者很多都是用这种马克思主义的基本观点来写文章。那么七九白的论文就可以说他提供了一个典范，是吧？怎么用这个历史唯物主义、辩证唯物主义啊，所以这是值得我们注意的一个作家啊，七九白。另外第二个呢，我想是唐涛，也是有特色的一个杂文家。这唐涛啊，他没有怎么系统的上过学啊，没有读过大学，只读过初中毕业。然后呢就到一个邮局啊去当检信生，就当时这个邮局里面要分拣那些信件啊，就当这样一个人做这样的一个工作。但是这个完全是自学成才的一个作家啊。三十年代初啊，他是诗法鲁迅开始写杂文，就向鲁迅学习啊。所以他的杂文呢，这个也是批判现实为主的，很有文采，而且特别喜欢就是事项描绘，就是这个社会的形象。上次课我们讲到鲁迅啊，社会像类型形象，那么唐涛呢也是喜欢画事项的，而且他学鲁迅学的太像了啊，甚至有些文章啊，这个发表以后呢，就是被人当作是鲁迅来攻击啊。譬如说他有一篇文章叫《新脸谱》，就写这个社会上各种形象啊，批评一种社会批评、文明批评。发表以后，因为跟鲁迅的风格太接近了，有些人以为就是鲁迅啊，进行攻击。所以这个他有主要的杂文集啊，一个是《推背集》，一个是《海天集》。啊，这个唐涛啊，就是一个相当有才华的一个作家，自学成才的啊。那么解放以后啊，他在社科院文学研究所从事文学史和鲁迅的研究，是吧？
以前就科学院的文学所，后来是社科院啊，专门做这个文学研究，研究鲁迅，研究现代文学史，所以这个他也算是现代文学这个学科的一个元老啊。这个他的书画也写得很好，就书评呢，书画，他写过一本书叫《废庵书画》，是我们了解啊这个现代文艺图书出版的一个很珍贵的一本书，说现代书画呢，这个是从他这里可以比较重视啊，得到发展。这是一个作家，杂文的作家，也是鲁迅风的一个传人，是吧？滕涛先生。接下来我要介绍一个是席慕容，席慕容也是和滕涛一样，都是底层出身啊。他这个学历更低，小学革命，小学毕业以后就参加革命了，是吧？但机缘，后来成为一个翻译家，一个作家，他翻译过这个托尔斯泰传，这个含有日本、俄国的很多小说，他日语、俄语都可以。他的杂文写得好，那个他的杂文呢，绝大部分现在都收在一本集子里面，叫《打杂集》，打杂集。而且这个席慕容啊，他跟鲁迅的关系是非常密切的，是吧？但是这个人，这个很有个性，很有脾气，所以1936年因为左联解散这个问题等等，他给鲁迅写信了啊，涉及到当时两个口号的论争的公案问题，里边很复杂，两个口号论争啊，是这个当时革命阵线内部的一个论争，有很复杂的问题。那么这个小青年呢，当时卷进去了，写了这个文章，那么触怒了鲁迅。鲁迅呢，有时候脾气啊，并不是很好的，是吧？所以呢，后来他就受到鲁迅的批评，这个也是够呛啊。解放以后啊，这个席慕容啊，居然当过武汉大学的校长，1957年化为右派啊，这个也是很惨啊。所以我们知道他是一个杂文家，他写过打杂集啊，是个翻译家。是一个鲁迅风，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作者。那么鲁迅风这种风气啊，这一类杂文呢，在30年代、40年代，刚才说了，在桂林、在重庆、在上海都有发展，是吧？这个鲁迅过世以后，他是形成过气候的，有相当的影响的。这个主要呢，他们是延续了、继承了鲁迅那种直面现实。针砭时弊那种精神是吧？但是到了解放期啊，延安解放期啊，特别是延安文艺座谈会上的讲话，毛泽东发表了这个讲话之后啊，这个就杂文的空间就很小了。在讲话之前，延安也还有人写杂文，像这个王士卫啊，后来被打成托派的。王十卫啊，他写过那个《野百合花》啊，一组散文，主要是当时批评，当时共产党内一些官僚主义，等级观念，是吧？思想专制等等啊，当然也有些过火，但是他确实也是看到了一些问题，后来呢就被这个批判，被打成托派啊，最后很惨啊，还有丁玲啊。这个艾青等等一些作家，在都写过一些杂文，这些也可以大致上归入是受到鲁迅的影响啊。但是延安文艺座谈会上讲话以后啊，强调这个知识分子改造，歌颂工农兵，强调这个正面的表现新的社会啊，所以就不提倡鲁迅杂文啊，对这种批判性的独立思考的。这种杂文呢，是当时并不提倡的，所以杂文呢，在延安解放区后来的空间就没有了。那么这种情况啊，一直到新中国成立以后，50年代、60年代，那么文化大革命就不用说了，整个这个鲁迅风的杂文基本上就断了，是吧？所以很难这个出现这种批判的、这个思考的。不同的这个声音啊，
那么到了最近十多年啊，应该说思想解放啊，才重新活跃起来，所以那种强调社会批评、文明批评的杂文，重新又回来，受到广大读者的欢迎。那么现在它是一种非常活跃的文体，当然我们也不一定说它就是鲁迅风啊，但确实它也受到了鲁迅这个流派的影响啊，又回来了。现在这个一些杂志啊，也有专门的这个杂文的杂志啊，包括有些报刊啊，有些副刊经常都发表一些杂文，几乎主要的报刊都有，是吧？还有像这个广东像一些随笔是吧，叶海峰啊，这个等等，都是一个发表杂文为主的，一个这样一种创作的情况呢。这个关于鲁迅风啊，我们就看到它怎么起来的，在鲁迅的影响下，30年代、40年代它的发展，以及后来它的空间的缩小，90年代以后呢，这个重新又出现了啊，我们就可以看到这样一个基本的情况。这就是一般性的介绍啊，这是第一个问题，鲁迅风杂这个杂文啊。